今天这题是个水平抛射，题目已经告诉我瞬间跟水平的夹角是37度，那请问这时候切线跟法线加速度的大小比？首先加速度一定是10向下，那这个蓝色的箭头我可以分成2个向量的分量，其中一个平行于切线方向的我们叫切线加速度，所以我可以画出这个三角形。那题目已经告诉我跟水平夹37度，所以跟铅值是不是就夹53度？所以根据53度，我应该可以知道法线加速度是对到3:4:5的4那个边，那切线加速度应该就是3:4:5的3那个边，所以答案应该就是3:4。第二题，题目要问，如果今天法线加速度是5，那请问这时候是抛出几秒钟呢？一样，加速度要分解成2个分量，平行于切线方向的我们叫切线加速度，所以先根据题目知道的法线加速度是5，画一个直角三角形。那重力加速度已经是10，是我已知，法线加速度又是5，题目告诉我，所以这个三角形应该是我们认识的2:1:3三角形，所以把2:1:3对应的角度求出来，我就可以求出夹角30度。那把30度带回右下角的这个图中，所以我可以知道这一瞬间的切线方向跟铅值方向是夹30度角，跟水平方向是夹60度角。那我把切线速度画成一个水平跟铅值的分量，那60度角对应的边是不是应该是根号3？而题目又告诉我水平初速度是20，所以我是20的根号3倍，我就可以求出这一瞬间 y 方向的速度是20根号3。那因为重力加速度是10，所以把重力加速度10除掉，就可以知道它是一个水平抛射，而且经过了2根号3秒来到的这一瞬间。